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哥，现在在全国最大手机批发市场华强北飞扬市场，这是今天刚挑选的机子，这三台都是13 Pro Max 256G 美版无锁单卡，无锁也就是说没有任何限制条件，直接插卡就能够使用全网通。这一台是银色的边框，后盖磨砂玻璃白色，再加上它是极品的机框，所以市场上是比较稀缺的，电池寿命100%，充电仅有几十次，高保。这款手机的优点就是它拍照功能非常的强大，后置三个摄像都是支持夜景拍照。这一台是金色 256G， 充电几十次，电池寿命100%，外观接近准新的，和前面那台白色一样是60张拿下的。大家买二手机无非就是追求性价比，那这种全新机的话要80多张。这几台虽然是二手，但是不管外观机况都是接近准新的，60张出头就能够拿下了，能节省20多张的预算，性价比方面还是非常高的。这一台是专门叫档口老板预留的，充电仅有两次，电池寿命100%，高保，也就是说仅激活未使用，是61张拿下的。这款手机最大的优点就是续航4300多毫安时，可以重度使用，一天一充没有问题。 A15 的处理器运行流畅，再战几年完全不会卡顿。拍照拍视频后置三个摄像，全部都是支持夜景拍照功能，所以喜欢拍照拍视频的也可以选择这一款。大家买二手要根据自己的使用习惯还有预算来选择，如果你的预算60张出头，又喜欢重度使用打游戏，那选择这一款手机是不错。这一台是12 Pro 128G， 充电30多次，电池寿命100%，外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完美，是33.5张拿下的。这款手机是6.1英寸的直角不锈钢边框，单手操作的话是刚刚好。虽然是2020年的机子，但是现在所有的手机大部分都是性能过剩， A14 的处理器再战几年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一台是美版有锁13128G 的，现在的 QPE 模式解锁，信号还是非常稳定的。像这种接近准新的，市场拿货价格是27张就能够拿下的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华强北李哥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